这几天确实是心理上面一直都不太舒服，这种难受的状态呢，就导致我最近呢也不太想剪片子，真的是很希望我自己立刻就转阴了，可以出去外面转一转了，是不是一条杠杠？大家看看啊，嘿嘿，是不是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郝A。欢迎大家来到郝A的频道。录制这条视频的时候是在2022年的12月18号星期天的晚上8点10分哦。原本是打算今天中午的时候要做核酸检测的，但是呢，今天的身体的状况一直都很奇怪，我觉得我应该是病了。今天是郝A在北京市房山区瑞雪春堂往南的这个村子里面的确诊的第8天，然后发病以来的第10天哦。这几天确实是心理上面一直都不太舒服。我是这样子的，我是从12月11号开始检测完，确定我是阳性2条杠之后呢，基本上我也不太离开我的这个房间哦。我感觉就有点像是自我隔离了1个多礼拜的那种感觉，比之前封村的那几天还要惨。因为之前封村了10天嘛，这10天当中我还会去外面转一转、走一走。晒晒太阳、吹吹风等等的，然后现在呢，一直闷在屋子里，情绪上面相对来说很低落啦。目前为止，我的这个症状的话，基本上也好多了。等一下吃东西的话，我也会接着做核酸检测盒啊，看看现在自己到底是不是转阴啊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我又体验了一把自我隔离在房间里面持续1个礼拜的那种隔离的那种心理，确实是很难受哦。那这种难受的状态呢，就导致我最近呢也不太想剪片子。其实我视频最近都做得很简单，都是在室内吃东西，对不对？剪的话应该不会花太长的时间，但是呢，我一直都没有这个情绪哦，这个情绪上面一直都不对，一直都没有这个心境把它剪出来，时间就会一直过去，一直过去，懒懒的。软绵绵的，觉得活着没有什么目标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说现在此时此刻的心情。但是我现在如果是阳性的，身体还没完全好的这种状态，在外面到处跑的话，感觉又会祸害社会，对不对？真的是很希望我自己立刻就转阴了，可以出去外面转一转了。接着再跟大家稍微聊一下昨天晚上吃的那炒饼加上毛鸡蛋。毛鸡蛋我不是一共吃了3个嘛？那一餐吃的是非常饱，一餐基本上顶了快24小时了哦。我今天星期天一整天到现在，除了喝了1杯咖啡之外呢，其他东西也没吃，都觉得肚子里面有一点东西。我感觉可能是毛鸡蛋它不太新鲜，还是怎么样子，反正就是一直都不怎么消化下去的感觉，可能也是有点吃伤了哦。就是又吃辣的，又吃蒜，然后又吃毛鸡蛋，喝可乐等等的，冰的凉的同时上。录制吃东西的这个视频以来，到现在就是昨天啊，就是吃的比较难受一点。就是这样子啊，那等一下的话就自己随便煮一点火锅料跟方便面吧，随便吃吧，好吧？今天吃这个鲜虾鱼板面啊，在这里面啊正在煮，这就是郝A简单的一餐啊，就是鲜虾鱼板方便面，再加上一些鱼丸，旁边这个是西红柿，右边这个是一袋牛奶，里面还加2个那个撒尿牛丸，不多啦，就吃这一点就好了啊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的晚饭，哇，看起来不错吧？是不是？来喝一点汤啊。哇，这汤不错，放这样子吃吧，懒得拿了。这个是燕饺吧？不过里面还有一点没有全部夹完。吃方便面。因为在村里面的这些食物啊，分量都非常多。我如果是自己随便煮一点的话，还可以稍微控制一下自己想吃多少。像昨天吃的那一餐就有点太伤了哦，太饱了。而且我只要吃到鱼丸，就会有吃到肉的感觉。这个是1斤是12块钱啊，那可以了。哇，火锅面，等我转阴了之后，就不用每天闷在这个屋子里面这么闷了啊，就可以出去外面转转玩，吃点东西什么的。
这是会喷汁的撒尿牛丸，好好吃哦！这个面，娃娃菜，哇，娃娃菜。我每次吃这个，我就当吃麻辣烫，因为麻辣烫里面我基本上也会点这个方便面，然后会吃很多鱼丸，然后随便吃一点蔬菜。哇，爽！鱼丸，这是牛丸，牛丸味道还行。爆香，燕饺。星星肠，哇，面条，哇，舒服，娃娃菜，鱼丸，剩一点点啊，马上吃完了。锅里面还有，我先不吃了啊，先把这个吃完，在吃牛奶跟水果之前，再做一下核酸。我在我吃东西之前还没流鼻水啊，现在这些都是刚流出来的。吃完了，趁现在还有一点鼻水，正在往外流啊！核酸3件套，第3套啊，上这个是新的核酸试剂盒啊免签，以下画面开始恶心了啊！对不起，太痒了，换另外一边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可以感受到这个棉签是非常湿润的啊！要不我挤一点进去吧？哦，有挤进去了啊！挤一点进去里面，我再多收集一点。好了，够了，拌个3分钟啊！受不了了。过了1分钟了啊，弄这个是非常难受的啊，搞鼻孔，哇，眼泪都逼出来了。我感觉这底下是非常浓稠的啊。今天应该该阴了吧？又养了那么多天了。好，倒数1分钟啊，50秒、40秒、30秒、20秒、10秒、9、8、7、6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3分钟到了啊！偷一张纸来把它挤出来，滴4滴进去检测盒里面，挤进去，擦一擦手，摆起来，里面有很多新鲜的鼻涕啊，非常恶心的。滴4滴啊，1滴、2滴、3滴、4滴 ，OK。第一次测核酸是在12月11，第2次的话是在12月16，第3次的话是在12月18。我感觉现在的这个症状基本上都好的差不多了哦，应该是要转阴了啊，看一下吧。他现在一直在很努力的往上跑啊，目前为止应该是已经是转阴了啊，看起来像是目前为止看起来是阴性的啊。但是呢，我想我再把我的剩下这2个晚饭哦，一起把它吃一吃，吃完之后再拍给大家看，再做最后一个定论。牛奶变成这种无菌疹的话是多40毫升的啊。喝完了，挑一点简单的西红柿吃就好了啊。前几天吃的那个苹果，哇塞，咬的巨酸。之前吃那个西红柿的时候，应该是确诊2、3天吧，没什么味道哦，就只有吃出酸的味道。现在的话，基本上吃得出西红柿的香味了。最后一口了啊，把它包了吧。吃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现在已经变成一条杠杠的了啊，是不是一条杠杠？嘿，是不是？从确诊
到现在的话是已经过了8天哦，这是第8天了，也是发病以来的第10天。那我现在确实还有点症状，就是喉咙啊还是会咳痰，鼻子还是会流鼻水，其他的症状的话基本上也都好了吧，就是心情上面比较郁闷一点哦，因为呢可能就是身体都好了，但是呢一直关在屋子里，也没出去外面玩，就有点心病这样子啊。我现在的话预计啦，明天出去外面做核酸检测了啊，就可以接着我的探店啊，就可以开始在外面游走了。最近北京的天气是非常冷的哦，就是白天高温的话也是零下-3度，低温的话是-10度啊，或者是10几度这种的。所以呢，现在北京市还是不太适合在外面到处乱跑啦，我是这样觉得。现在就等于是说我转阴了之后就不会危害社会了吧，就是心情上面可以比较放松一点，可以先在外面做完核酸之后在外面搭地铁玩什么的。那今天这期视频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到这边，就是从我12月9号开始有症状以来呢，到现在12月18，过了10天的时间，我现在基本上已经是康复了啊，也是持续的在记录我的生活日志的啊。从确诊第1天一直拍到现在呢，确诊第8天。那明天的话呢，可能就会有其他的节目了啦啊，就是我已经是恢复正常了嘛。我把其他的片子可以释放出来了，我可以去做其他事情了，而不是在确诊的这个状态了。好，我已经是转阴了，恭喜我！那想跟大家讲哦，这个最近很多人都中奖了哦。那好威有关注一个就是叫做吴姥姥的一个博主哦，现在已经快90岁了。那他前几天他也中了，他是一个退休的儿科医师，他现在的状况的话，好像也前几天拍的视频哦，看起来也是还行。所以呢，好威看到有很多的年长者抗疫的这个过程当中啊，我是觉得是还蛮厉害的，蛮钦佩的啊。所以呢，想跟更多的小朋友说，就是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尽量是保护自己，对吧？这是最主要的啊，保护自己，保护家人。尽可能的去避免感染。那要是不小心中了的话呢，我们也就是放轻松啊，不用担心想那么多。我们还是生病的，还是要以一个比较好一点的这个态度去面对这个病情，然后一起去战胜它。那就这期视频就简单跟大家分享到这边。喜欢好威的小伙伴，你可以帮好威点个赞。你如果还想看到好威持续的更新的话，你可以关注我。祝福大家平安顺心，祝福大家好好吃饭。我是好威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期待你的留言，明天见，拜拜。